你应该赶着一个月圆之夜啊，冲着月亮来这个。把狼就招来了啊！发音位置不一样，我们觉得李辉这太专业了，我估计学不到你这样啊。但是这个他跟你应该离着不远啊，你们是同乡。真了，哎，真了，真了，哎，哎呀，老乡，老乡啊，老乡你好，老乡见老乡，背后来一枪啊！他是你也知道啊？太知道，河南濮阳人，河南鹤壁人啊，两家离着多远？一个半小时吧。啊，才一个半小时啊？对。那离着挺近的、啊、一条高速就能这边濮阳这边是鹤壁。哎呦，没想到今天在这儿两位老乡见面了，那得用河南话好歹聊一聊吧，聊一聊啊，好，说两句河南话让我们听一听。好，说啥了、啊、欢迎您来到今夜有喜，这个主持人是俺的师傅，他叫郭德纲，我叫岳云鹏，你叫啥呀？